将军 C-13 洞运输机出现在大鹏湾海域上，接着好几名伞兵从1250尺高空一跃而下，无惧小犬台风带来的强风跟大浪，航特部闪训照常举行。次总共17名的参训官兵陆续精准着陆在目标物位置。不过，随着小犬台风进逼，四号的海跳训练暂停，东流线航班也受到影响。要载几星回？15个价位准备啊。比平常时较坐一挂吗？有啦，要要不老刚，加加麻烦。东流线几乎没有游客，只剩下忙着运送物资的人员，赶紧把物资送上船，准备的物资也比平常再多一点，似乎被上次台风连续停航好几天吓到了。这次小犬台风来袭，东流线预估停航2到3天，岛上的物资可得准备充足一点。好，预计停航可能会停航2到3天，那琉球居民那边有多了准备了一些物资，一般就是菜类啦、冷冻食品之类这方面的。中秋连假，小琉球垦丁旅游住房状况不如预期。原本开心迎接双十国庆的4天连假，没想到放假前夕小犬来搅局。那耗飞假日的上午，只有零星当日来回的旅客前往小琉球街道，显得格外冷清。像明后天的客人，我们都以延期来帮他们做处理。不过目前台风影响最具的时间预计会在4号、5号2天，因此连假订房仍维持在80%。垦丁部分旅宿业者4天连假中，前2天也都已经客满，大家还在观望中，到底行程是否取消，随着小犬台风路径跟着滚动式修正。 TBS 新闻叶凤达、林佑璇屏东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BS 新闻网 APP。